主元2025年9月29日，每日圣安宫读经，信仰的传译。圣经咱做伙来听读以西结书23章第1节到49节。现代台语版圣经以西结书第23章。上主对我讲：人子啊，以前有一对姊妹是共老母生的，因住伫埃及，少年的时就做妓女，在世女的时就互人蒙因的脸，算因的身躯。大姊叫做阿荷拉，就是撒玛利亚；小妹叫做阿荷利巴，就是耶路撒冷。我带因两姊妹，因拢替我生囡仔。阿巴嫁我了后，继续做妓女，伊迷恋伊的爱人亚述。因是穿蓝色的衫的领袖甲军官，拢是骑马的战士，英俊的少年人。伊甲这个亚述人中间调皮的少年人行淫，拜因的偶像来拍拉散家己。伊无离开对埃及的时，就有会淫乱。伊伫少年的时，就互人甲伊困；伫在世女的时，就互人蒙伊的脸。人甲伊当作放纵情欲的对象，所以我将伊交伫伊恋慕的爱人亚述的手中。因甲伊烫光光，掠伊的囝儿，搁用刀甲伊杀死。伊受的刑罚，互伊伫妇人人的中间留臭名。伊的小妹阿荷利巴虽然有看到这个代志，却比伊的大姊阿荷拉搁较堕落，搁较淫乱。伊嘛迷恋亚述人，因是穿全副军装的领袖甲军官，拢是骑马的战士，英俊的少年人。我看见伊对了拍拉散家己，因姊妹仔行共条路。阿荷利巴比伊的大姐搁较淫乱，伊看见刻伫壁面遐个插朱红色的巴比伦人的像，因下腰大，头壳包的头巾随风飘扬，看起来亲像伫加勒底出世的巴比伦指挥官。阿荷利巴一个看见就恋慕因，派使者去巴比伦见因。巴比伦人就来甲伊困，甲伊侮辱拍拉散。伊受拍拉散了后，就甲因疏远。伊公然赤身裸体，显露伊的淫行，所以我甲伊疏远，亲像较早甲伊的大姊疏远相款。伊思念少年的时，伫埃及做妓女的日子，加添家己的淫行。伊迷恋体格亲像野驴遐尼壮，精力亲像野马遐尼足的爱人。阿荷利巴，你较无你少年的时的淫行。你少年的时伫埃及就做妓女，互人蒙你的脸，算你的身躯。所以阿荷利巴，我至悬的上主安尼对你讲。我要激动你疏远的爱人来攻击你，我要带因来对四面攻击你。因有巴比伦人、甲勒底人、比甲人、苏亚人、哥阿人，搁有亚述人，甲因做伙来，因拢是飘撇的少年人，是骑马的领袖、军官甲战士。因要带大军用军器、战车甲补给车来攻击你。因举大小盾牌，穿战甲、戴头盔，对四面围攻你。因要替我甲你刑罚，照因的法律审判你。我因为怨妒攻击你，互因发大受气对付你。因要割你的鼻仔甲耳仔，
杀死你村的人民，因要掠你的后生查某囝，甲村落内的人烧死，因要扒你的衫，抢你贵重的珠宝。我要互你无搁犯对埃及就有的淫行，互你无搁思念埃及，无搁期待因的帮赞。至悬的上主阁讲：我要甲你交互你怨恨所怨的人，因要用怨恨对待你，抢夺你落落得来的财物，甲你烫光光。你淫乱的身躯甲行为，拢要露显互人看见。这是你的欲望甲淫行惹来。你做列国的娼妓，拜因的偶像拍拉散家己。你行恁大姐行过的路，所以我要摕伊啉过刑罚的杯，互你啉。至悬的上主安尼讲：你要啉你的大姊的杯，这杯深搁大，堆满刑罚，你要互人讥笑讥刺。你的大姊撒玛利亚啉的杯，是互人惊吓凄惨的酒杯。你要醉茫茫大忧苦，你要啉这个杯，啉到达达。你要摔破这个杯，搁挂上你的恁。这个事我已经讲过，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所以至悬的上主安尼讲：因为你袂记得我，将我ฮ็伫骹脊后，你要承受你的欲望甲淫行造成的后果。上主对我讲：人子啊，你着审判阿荷拉甲阿荷利巴，你着指出因所做通厌恶的事，因犯奸淫甲杀人的罪，因拜偶像行奸淫，将因甲我生的囝儿烧互偶像做食物。毋领安尼，因共迄日拍拉散我的圣殿，干犯我的安息日。因杀因的囝儿献互偶像，共迄日搁进入我的圣殿，甲伊亵渎。这就是因伫我的圣殿所做的代志。因搁派使者去真远的所在，请查甫人来。查甫人来，因两个姊妹就洗身躯、抹粉、画目睭、目眉、挂珠宝。因坐伫水的面床，将敬拜我的香油下伫面床头边仔的桌仔顶。有规定对旷野来的人伫遐啉酒，嘻嘻哈哈。因将手环挂伫两个姊妹的手呢，将花冠戴伫因的头壳顶。讲到这对姊妹仔，因放纵淫乱，直到衰老。现在人要来甲因行淫，因嘛甲人行淫。人一再来甲阿荷巴、阿荷利巴两个姊妹仔行淫，甲因当作妓女，因做妓女甲逐个人困。公正的人着判因犯淫乱甲杀人的罪，因为因行淫，手抹杀人的血。至悬的上主安尼讲：我要调集一大阵军将来攻击因，互因惊吓，甲因掠去。军将要用石头甲因钉死，用刀剑杀死因甲因的囝、查某囝，放火烧因的厝。我要互这个国家无搁行淫，通警戒所有的妇人人，毋通学因的淫行。人要照恁的淫行刑罚恁，恁要承担拜偶像的罪，安尼恁就知我是至悬的上主。信仰的传译，10条诫的第一诫言明，除了上主以外，以色列袂当有其他的上帝。这是诫命中上重要的。这一诫若失守，
其他的就会完全走样。以色列南北王国之所以灭亡，就是因为因背叛上主，对上主不忠，无持守着尽心、尽性、尽力、尽意听上主的诫命。受领到巴比伦的先知以西结，回顾以色列人过去的历史，对出埃及到进入迦南建立王国，直到北国以色列灭亡，和南国犹大摇摇欲坠，这段历史通讲是背叛上主的历史。以西结以婚姻上的背叛和性关系上的淫乱来描述以色列和犹大对上主的不忠。对上主的不忠，包括宗教上的移情别恋，击败埃及的偶像，甲迦南的神明巴力和阿斯他略。因伫各山头起坛祭拜，为了要得到生产力，不惜甲庙基进行混乱的性行为。伫政治上，因失去对上主的信心，借着种种外交政治手腕，游走埃及、亚述和巴比伦等国际强权之间。因希望借着这个强权彼此之间关系的消长和制衡，为家己取得有利的机会和生存空间，以延续国家的命脉。但是，这个伫先知以西结的眼中，拢是背叛上主的行为。先知对上主得到启示，以行淫形容以色列的政治权谋，最后因毋但得袂到任何利益，反倒转受尽强权的看轻甲侮辱，通讲是赔了夫人，搁折兵。北国以色列伫主前721年亡于亚述帝国。这惨痛的教训不但无唤起南国犹大的觉醒，犹大反而随以色列的脚步，甚至变本加厉，不但投靠亚述，搁委身巴比伦，情容一个接一个。伫先知的眼中，这是政治的淫乱，对上主的不忠。以色列亡国几千年以后，伫1948年复国，现今的以色列面对周围敌对的阿拉伯国家，当因面对极端分子哈马斯的恐怖威胁和挑战的时，是毋是对过去的亡国历史得到教训呢？检采，咱会认为，今仔日以色列伫中东通徛稳，背后是美国咧撑腰。表面上看起来差不多是安尼，譬如，川普第一任上任无偌久，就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的首都。美国某大学校长任校园反犹太势力之长的时，最后不得不下台。这个事件所展现的是，犹太人伫美国社会的影响力。伫以色列和哈马斯的战争中，以色列敢无是美国警告尽全力拯救人质所编造的是甚物？毋是对列强的依赖，是因保乡卫国的决心。因坚信的是，甘地是上主应允因的土地。过去因捌失去，现今袂当搁失去。这对台湾人有啥物启示呢？逐日台湾人深思默想。
基督信仰是毋是帮助我勇敢面对中国霸权想要并吞台湾的危机？基督信仰是毋是帮助我勇敢面对中国霸权想要并吞台湾的危机？咱来祈祷，全能的上主，你是创造宇宙万物唯一的真神，也是我唯一的主。我要独独仰望你的荣美、你的公义、你的慈爱，愿一生谦卑甲你同行，奉主耶稣的名祈祷，阿们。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